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杀戮的欲望正在高涨。 怎么没有广场放啊？那有广场，只不过把我声给我禁了，你知道吗？有放的，那人有个兄弟那天给我还发那什么了呢？还给我发私信截图了呢。有个广场，顶上放着我们的直播。全军出击！但是你说这种人用个什么词儿？ 能代替一下，他的行为，你自己打吧。洛克法的力量接近了，往这儿走来。还有我建模是吧？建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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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建模。 兄弟，我必须给你报仇，你放心啊！他只要敢交闪现，我必定砍死他。抠你一下，再抠你一下，再抠。怎么的呢？建模啊？ 我不坑你吗？啊！我不坑你吗，剑魔？我不坑你吗，剑魔？跑了，剑魔！哎呦，我操，这一刀！杀戮的欲望正在高涨。 算了，溜了溜了溜了，这不行了，这打不过了。这不行，我得吃经验啊！吃个炮车，我们回家。感谢白桃阿乌白桃，你挺过分呢，我发现。 这个建模还挺过分啊！我决定先来个小反甲，出什么小反甲？这么怂呢？出死刑宣告！ 哎呀，这补的啥呀？伤害好低呀！我们50秒以后再杀他啊，因为他没有闪现了。我们的疾跑比他的闪现快了90秒，就一直追啊！一会儿就一直追。 哎呦，我建模是吧？建模，螳螂是吧？螳螂，差个抠。哎，可恶的螳螂啊！这一波他过来确实有点膈应人啊！杀戮的欲望正在高涨。 本来我这波是必杀的剑魔的，挺讨人厌的这螳螂。控一波兵线来。啊？
这不对呀，我不点还凭啥打不过他呢？凭什么呢？而且我二速还加疾跑，他的链儿我居然没震断。嗯，一切的一切都是这么的奇怪呀，真的好奇怪哦。我一不加还加上疾跑，跑出去没跑出去他的链儿，你敢信吗？啊，以我的移动速度，居然没跑出去他的链儿。我都不敢相信。我的大斧早已饥渴难耐了。杀戮的欲望正在高涨。下回记住啊，奥拉夫千万别出布甲骸，知道吗？没用，虚区太低。下边他有闪，你看这个链儿，我就感觉就很奇怪，你知道吧？这链儿凭啥没跑出去呀？真是有点生气了啊！薛微是有点生气了，这边是有点送人头了，不能那么玩儿啊！八级建模，我们五级要是把他杀了，直接升两级，来吧。掠夺吧，人呢？没有人，我们继续推。我帮你杀一波螳螂啊！哇，漂亮！回上路。怂逼，这么点血都不敢越塔，还玩建模呢？这扣怎么中的？回家。700块钱。700块钱可发财了呀，我看看怎么出啊。先来一个小反甲，再来一个铁刺鞭。
让你尝尝我的鞭。杀戮的欲望正在高涨。我感觉从现在开始，他已经打不过我了，你知道吗？人儿呢？洛克法的力量接近了。行动吧！你挺讨人厌呢。我正要去，把他放出来啊！这波跟他打一下。真膈应人，真是服了。哎呀，太恶心了，这人一直在上路待着，走都不走。我操，放完峡谷先锋那么晃来晃去晃来晃去，天哪，简直是恶心人。我不开大了，我那个位置开大没用，你自己看看他技能都是哪个技能打到我的，那螳螂都没打到我减速，他闪现 A 着我，他让他 A 我那一瞬间我再开大招其实已经没什么用，我就死了，要么就是咱加点抗性可能能不死，要么就死，那剑魔 Q 着我，我即使开大他控不了我，他伤害比 Q 还高，我就那么点血，我开大干嘛？洛克法的力量接近了。防御塔渡层即将脱落，行动吧！刚这波其实能杀剑魔的，非得赶赶我，赶赶就赶赶我，我来吃两层塔皮。小当一百五，四百五十块。你追个屁！你能追上我呀？杀戮的欲望正在高涨。我很好追是吧？呀！我真是。这个螳螂我是真是服了，真的，我走哪都能碰着它。连地面也震颤了。你给我干他！他没有技能，打他他没技能了，没有闪，上波焦了。
可以打这波中。先杀火蓝剑魔机器人吧，漂亮。哎，把红打了，这跑，你能跑到哪里去？人不用交闪，肯定跑不了，他没有闪现。哎呦，我这锐饼，一个炮车你也交惩戒。你得上吧，这可管不了。撇你一半斧，剑圣是杀疯了呀！我一看这剑圣，有些兄弟可能不知道奥拉夫到底怎么打剑魔啊！我在这里吧，教你一点。我之所以刚才上路那个位置能杀得了这个剑魔，是因为什么呢？第一，他交了 E， 第二，他交了 Q。 当他 EQ 的时候，他敢全交，我们直接开大往他脸上冲，因为他没有跑的技能了，知道吗？而且他 Q 技能吧，伤害也打完了，这个样子就可以杀了。来，这不 ADC 没在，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，等一下 ADC 啊！这 ADC 没来呢，等一会儿啊！你看，像这种 Q 一交了以后，他就可以直接开大上去怼他。哇，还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我的大斧早已饥渴难耐，科血战斧。这个大招好像开的穴位是有点慢了，哎，快点开好。这不带节奏了吗？带死三个人啊！这波确实不应该。哎，换了一个。像我这波就是一个傻逼的做法，知道吗？为了一个针眼，我们去送一条性命，其实是不应该的。但是。二换三了，这就不亏。只能说没亏那么多，小亏一个300。就不亏了，那剑圣不杀一个吗？我们还杀一个，不亏。本来他们家是赚的，但是那火蓝白送了。走吧，瑞鼎，我在下路推对线，杀杀火蓝。火蓝是吧？火蓝，火蓝，火蓝，泼血战斧。个小小的火蓝跟在塔下，我收集者，
后边来，剑魔一瞅就脱节了，他就是白给剑圣收割的，你知道吧？收割完以后再收割第二个，哎，剑圣死了，剑圣怎么死了？那虽然剑圣死了，对面也不可能赢，知道吗 ？OK， 全死，剩个火蓝。上路推线，杀戮的欲望正在高涨。可以看到我们的等级已经是全场最高的了，这个剑魔并没有把握住他的优势，现在只要敢一个人守塔，我们必定是越塔的，必定是越塔的，就即使两个人都是有用的啊，两个人都是有用的，怎么仨人呢？俩人就算了，怎么三个人啊？那下路没人去守吗？那塔玩啥呢？这别追了啊！可以看到对面很喜欢抓我们，发现没？稍微兵线一带到那里，哎，就开始抓我们。下回啊，第一时间是跑，看见人了，第一时间我们是跑。下路带线，行动吧！我那 ESC 吧，我想摁波浪键，你知道吧？正好这手指头有点长，就给他摁着了。小龙啊，嗯。算了，不要了吧。掠夺吧！来这儿等一下卢歇。杀戮的欲望。这个眼儿可以看到我从这个位置过来吗？不推了，那人指定特别多，去打大龙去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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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乐意抓吗？来抓，来，不是挺乐意抓的吗？来抓人，来，来抓人。你那剑圣为什么不去大龙啊？你为什么不去啊？少人又能怎么样？少人。找人，你们三个打两个打不赢吗？掠夺吧！
不管了。人家打大龙去，你这是不？我服了，真的，咋说我也不听。那剑圣不知道为啥让去打大龙去，就去打红，就去打 F 六去，不知道为啥，没明白啥意思。后边直到少人了，哎，还搁中路晃，我就只能用两个词来形容这种人。拖吧，拖大龙 buff 吧，怎么整？洛克马的力量接近了。怎么死的？拖大龙 buff， 我们就带线上高地，对面就推不了。对面推我们也换一路高地，划算。你看对面啥也没干，我把对面高地推了，看见没？看看几个人啊，继续推来，回来个 ADC 要守我直接推基地了啊。不推了，我估计我要死，快点，我有板甲，赶紧跑来。小龙把小龙拿了，对面死了俩。你说他们家亏不亏？高地都没推掉，我推掉一路高地，加上一个门牙。再来个啥呢？小龙还是我们家的，挺好。我来个黑切吧。有毛病，真的就是有毛病。人家家有大龙 buff， 然后问为啥不团，非得要单带。你说为啥不团？你自己没脑子吗？你想一想为啥不团？掠夺吧！还问为啥不团？为啥不团？团就能打过呀？能打过行？俺们家28-33，人家家有大龙 buff， 跟我们说团。这可以团一手尝试一下的，知道吗？砍！切！螳螂给我打不过，嗯，不急，可血战斧，你跑不掉，扣他。一波，
没什么不算，我说了这波可以团一下，因为对面没有 buff 了，这你可以去尝试一手团一波去。